走着自由的模型 TCGO 为您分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各位收看这一期的模恩分享。本期是万代 TV1:100比例系列新的 Destiny 模型评测的第5期。本期要和各位分享的是该系列的第1号和第10号产品 TV 空装脉冲，以及官方宣传为电镀版本，实际上是板喷的 TV 电镀脉冲高达。这两款模型的发售时间分别是2004年和2005年，定价分别是2000日元和6000日元。在此之前已经介绍过了05号 TV 舰装脉冲，本质上就是主体换色和换背包，所以本期视频我们来简单分享一下空装脉冲的素质表现。这两款模型的盒子也是 TV 系列标准的小盒，并且空装脉冲和电镀脉冲的峰会区别也是挺大。在之前 MG 电镀自由高达 1.0 里就已经介绍过了，电镀脉冲的盒子和电镀自由是能够组合成完整的图片，属于一套的配置，所以和普通的区别会大一些。首先来看一下空装脉冲的板件，一共10块，说明书也是标准配置，并且本款模型也有提供真飞鸟的人物立牌。舰装脉冲给的是战斗服，空装给的是队服。空装脉冲的贴纸比较大，主体没有几个，主要都是空装背包的红色补色。那么本款模型也算是老东西了，零件整体的素质表现也确实会比较一般，黑色零件质感比较差，水纹很多，并且很油，骨架颜色比较厚实，这块板件相对来说还可以。剩下的板件素质表现都会比较一般，甚至飞边和缩胶也有不少。另外是电镀版本的脉冲，一共是13块板件，配置上对比空装脉冲是多给了一个舰装背包，说明书的峰会也是重新做的，和普通版也有区别，并且说明书中间也有添加和自由高达对岸的名场面汇总。同时这一款模型的立牌也并非是人物立牌，而是绘制了一些名场面。对比之下，原本的骨架颜色零件这一次全部更换成了黑铁色的金属成一色，水纹也有，但是从光感上要比普通版好一些，反光效果也会更干净。红色零件也是有做出基础色漆面，闪闪亮亮的状态，和漆面效果确实都还不错。蓝色零件漆面感觉会厚一点，颜色也会偏深一些。原本的浅蓝色零件这一次是变成了青色，颜色我是蛮喜欢的，不过和主体配合感觉这个颜色多少有点突兀。黄色零件整体是喷涂成了金色的效果，而最后的白色零件和自由 1.0 也是喷涂成了银色，就是这个银色很有千手剑那一种银色的感觉，只能说感觉比较怪，我个人不太喜欢。普通版空装脉冲的内容物包括脉冲主体、空装背包、光束步枪、盾牌、匕首、光束军刀特效件、人物立牌、替换当运手和替换电线。电镀版本的包括脉冲主体、空装背包、舰装背包、光束特效件、场景立牌、替换当运手、替换电线，还有一点废件。主体部分贴纸补色主要集中在了眼睛和头顶监视器，再有一个就是胸前的微型标志。但是舰装和电镀版本有的膝盖贴纸补色，普通空装反而没有。由于本款模型没有隐藏水口，蓝色、黄色、金色零件相对来说还好点，底色就是相同的颜色，但是水口尺寸不小，一看还是能看见。银色和青色漆面的底色是白色，水口位置会非常明显，比较突兀。在身高方面，脉冲高达的机设是17.76米，对比元祖高达相对来说要矮一点点，模型上也是要矮一点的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头部， TV 脉冲头部的比例相对来说会更大一些，并且雪铁龙也会更短。对比我们后续熟悉的各种脉冲，这个头的造型可能未必人人都能接受，而且我甚至感觉我这个雪铁龙有点歪，有种在笑的感觉。白色天线是提供了2种，一种是软胶分件，另外一个是硬质塑料。老实讲，当年部分 TV 模型和部分 MG 模型采用这一种双材质的天线提供，确实是一个比较不错的状态。头部整体的刻形细节是比较清晰，渗线的过程是比较流畅，但是后方监视器依旧是没有提供贴纸补色。电镀版的头部，我个人感觉有点像晒黑了一样，不是太喜欢。脖子部分有一段前后活动设计，头部也是球形关节进行连接，但是整体的可动角度并不是特别好，摆动度的限制会比较大。TV 脉冲的胸部会比较短，加上腿部比较长，整体看上去会很矮胖的状态。除了胸前的微型标志是贴纸，剩下的都是分件，并且整体的零件锐度比较好，观感上也会比较舒服。电镀版的效果也还可以，主要是这个蓝色我是相当喜欢，青色对我个人的观感会比较一般。本款模型也有还原核心战机的配置，分离上半身直接把核心战机给它拿出来就可以了。同时即便是没有核心战机，本款模型也可以搭载的背包，所以核心战机也可以在不破坏整体观感的状态下单独展示。核心战机整体的造型和分色还不错，但是机舱刻线会比较浅，想要补色的话就需要再处理一下了。核心战机底部也没有轮子的结构，机翼下方也没有导弹，除此之外核心战机的变形结构也算是该有的都有。并且核心战机中间用来对接背包的卡榫也可以反转收纳卡榫，这种小设计我是比较喜欢的。
对比之下，电镀版的核心战机缩胶和零件瑕疵都很明显，从观感上确实不太行，配色区别也会比较大。胸部只有下端和胯部是柱形卡榫连接，带有一点平转可动。全甲的整体壳心细节清晰并且干净，前云甲的正常可动没什么问题。侧云甲是柱形卡榫和 PC 件的连接，带有一点可动，并且侧云甲隐藏匕首的盖板也有做出来，内部放了2个收纳状态的匕首，而展开状态的匕首是作为单独的分件，可以握持在手上。后臀甲依旧是不可动的结构，中间的卡榫可以挂在光束步枪，步枪的部分也是常规状态，只有准件带有可动，并且普通版和电镀版的这2个光束步枪我都挺喜欢，但是普通版的零件瑕疵要多一点，金属成型色的效果反而更好。2个版本的胯部对比，也就是当前的状态了。肩甲和整个手臂也是方正化的处理，这个状态我挺喜欢的。但是现在我总感觉手肘中间的这个部分有点长，还有点平，缺少了一些层次感，而且整体左右核的缝隙会比较明显，高低差也会有一些。小臂外侧的柱形卡榫可以挂载盾牌，本款模型的盾牌连接件也是提供了2个角度的配置。盾牌内部的握把安装紧实度比较一般，需要加固。收纳状态下，盾牌是比较小的一个。本款模型的盾牌展开设计需要拆除上下2个盖板，然后重新替换卡榫，实现变形以后的状态。两侧的白色零件可以从上方的凸起向两侧进行活动展开，但是这个部分没有固定位点。造型手是提供了3个，一对常规造型手，另外一个是专属的握持光束步枪的手型。为了还原脉冲高达上半身组件的造型，胸部引出关节还有一对拉伸可动，并且可以直接翻折过来。手臂和肩部关节的固定效果并没有那么紧实，建议拉出来以后再进行安装。整个手臂的可动限制也会比较大，基本上都是常规的90度可动，电镀版也是如此。TV 脉冲的腿部从整体来看会比较长，同时左右核零件导致缝隙和高低差也会更加的明显，需要做无缝处理以后会好很多。胯部也是球形关节的设计，当前的紧实度还可以。空装脉冲的膝盖三角形缺少贴纸补色，膝盖可动为3段式结构，为了还原腿部组件的发射形态，膝盖部分也可以进行反向翻折。小腿后方的推进器这个部分会有一点可动，但是比较紧。TV 脉冲的脚掌比较短，还比较宽，看上去会很厚重。脚腕的可动角度会比较一般，前脚掌为了变形也是有一个下压可动，脚腕的装甲也有一点轻微可动。那么主体部分就是这个状态，剩下的就是背包组件的评测。在之前舰装脉冲里边并没有提供舰装魅影的机头组件，这个部分目前只有空装脉冲和电镀脉冲有，很抠也很烦。空装魅影这4个机翼的红色部分都是贴纸补色，不过这么大块的零件，我个人还是建议感兴趣的话给它喷涂处理一下，拆除前方的机头，再翻折一下背包卡榫，就可以和主体进行对接了。机头的造型和刻线没啥问题，分色相对来说可能会缺少一点，尾端的喷口也有一点可动。空装魅影前端挂载了2个光束军刀剑柄，直接拔插就可以使用。两侧的机翼为固定结构，并不具备居中收纳的状态，根部是卡扣进行连接，只能向下活动一点角度。上方2个小机翼也是相同的结构，这个部分的处理我不是太喜欢。下方2个机翼推进器根部是柱形卡榫，所以可动角度的限制也会更大。这一款空装的背包的设计实在是太过于简单，比较糊弄。另外还是要吐槽一点，普通版空装背包的贴纸和红色零件色差会比较明显，反而电镀版的颜色会更接近一些。除此之外，电镀版还提供了一个舰装背包，也是为了配合 MG 自由高达 1.0 摆出明场面的动作，可惜 TV 的可动限制实在是太大了。舰装背包的玩法、特邀件的安装和普通版是一样的，但是电镀版本的这个舰装特邀件不太匹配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款模型的全部内容了，也是 TV 1:100比例 C 的 Destiny 系列的3款脉冲高达。很遗憾，该系列并没有炮装脉冲。从其他系列也可以看得出来，炮装脉冲往往都是最后一个出的，甚至 MG 的炮装脉冲时隔多年才给做出来。TV 电镀脉冲和 MG 自由高达 1.0 也纯粹是为了拼凑在一起才购买的。单论这2个产品的定价，真的实在是太高了，很不值。普通版的舰装脉冲之前也有再版降价，价格也还行。空装没有再版，目前价格也很一般。并且这个造型也并非人人都能接受，素质表现也是老模的状态，瑕疵也很多，除非是和我一样对这个系列有感兴趣的朋友，不然是完全不推荐购买的。该系列的视频目前已经更新完成传说高达、救世主高达、混沌高达以及脉冲高达，感兴趣的朋友也可以参考一下。我们下期 TV 模型鉴赏不见不散，拜拜。